气死了，气死了！同学说我睡觉打呼。彤彤，是不是课间运动了？我课间打了羽毛球。那就对啦。啊？如果你家孩子睡觉会发出这几种呼噜声，那一定是身体发出的警报，尤其是最后一种。第一种电钻式，这是很正常的，不用担心。第二种牛叫式，这是因为孩子睡觉前玩得太兴奋了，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第三种卡痰式，可能是孩子白天吃太多甜食了。第四种断气式。彤彤，快起来，我们去医院。呼吸会出现暂停又恢复的情况，或有呼吸系统或者神经系统出问题的情况，一定要叫醒孩子，及时去医院。孩子安全无小事，家长们一定要重视起来。